现在是北京时间3:00，我也刚刚起床，应该算是北京最早一批打工人吧。现在我们开始要分货，开门以后进行分货。一会儿这些牛奶、酸奶我会给它装到那个金杯车上，完了，一会儿天亮的时候他们就会收到货。以前吧，我在家上学那会儿，我觉得凌晨3点特别的安静。我来了石门以后啊，凌晨3点的北京，我觉得特别的紧迫。只要到了12点，就会全是那种小推车来回推拉的声音。我这边没休息，那边人家又开始起床干工作了。我叫杨更新，今年23岁。这个店呢，是我3月份开的，到现在差不多有1年的时间。我大学学的呢是汽车工程专业，典型就是一个理工男。学汽车的话，我觉得首先肯定是比较枯燥的，汽车它也不会说话。后来我发现我对营销这块儿我还是比较感兴趣的，所以我毕业以后就选择了北京创业，开了一家酸奶店。我们店里呢，大概有将近300种不同类型的酸奶和牛奶，赶上最忙的时候差不多一天也能销个10000多瓶，出货的话10万出头。哥，我把那个车牌号发给你，一会儿给你送货啊。多少箱？我待会儿看有多少箱都给你送过去吧。做自己喜欢的工作，一个字，爽。精神这块呢它是比较放松的，因为喜欢嘛，所以呢也比较兴奋。刚来北京其实没多久，到冬天以后很冷的北京，早上起床的时候你要不开门的话电话也会一直响啊，还是有点犯懒。但是你作为批发商的话，这个是必须要克服的。6:30吃完饭以后就开始理货了，理完货架以后大概是在8点左右，这个时候散买的这些顾客呀可能就会陆陆续续到店。其实你要喜欢喝零糖的话也可以拿这个呀，你在我们家买的话能便宜好几块钱呢。这个你就别给大哥算钱了，就送给大哥了。那个你有什么小目标吗？睡一个不用闹铃叫醒的觉吧。我小学的时候4年级的时候爸妈就来北京了，我们以前是做养殖的，2008年那场猪瘟就是比较严重嘛，就所有的猪场基本上全都倒闭，我妈他们就无奈就来到北京了。他们做的就是主食厨房，就是面条啊饼啊那些东西。我是毕业之后才来到这儿，石门的房租的还可以，我们这儿因为是国企嘛，所以房租我觉得还蛮划算的。我们楼下的房租也就是6000块钱一间，两间房子的话100平刚刚12000块钱。刚来石门市场的时候基本上算是从零开始吧，刚开始其实我们家生意也不好，有些过期了临期了不敢白天扔觉得丢人，晚上的时候下班了呀会给他倒垃圾桶里。包括我的一些奖学金啊还有家里一些资助啊基本上全都给用上了，衣服啊什么的都不舍得买。在我们门店我还是比较热情的，3个月以后我们这个店做起来了，开始有客户了。现在不临近春节嘛，这不刚好来了一个单子，这个酸奶来了500箱，春牛奶来了1000箱，刚好这两天让送过去。去旁边送个货，但是呢家里面可能就不会去看，回家的话就不想走。你要在家里面睡的话虽然比较踏实吧，但是容易睡过头。每天都要去查日期，晚上把该订的货该打的单子送货单都给打出来，一般弄完以后大概是在8点以后吧。我挣完钱以后我就给自己买了一辆我平时没有舍得买的自行车，因为我平时也没有什么特别喜欢的爱好，就是业余了骑个自行车散散心，反正也轻奢了一把。隔壁班的那个女孩怎么还没经过我的窗前。在北京的话条件会越来越好，所以呢就是家里面那种相亲会安排的会更多一点，我可能就是想着先立业后成家。这边离那个首都机场比较近，所以呢也会有一些外国朋友过来。北京它是一座自带流量的城市，给年轻人的机会很多。对于我们年轻人来讲，知识给了我们更高的起点，我们也应该乘风破浪走得更远，而不是站在山腰反而害怕跌倒。我们每天生活在世界航线的十字路口，每次看见咱们这个飞机在头顶飞过的时候，我心里面都是特别期待远方的，希望有机会的话能够带着爸妈出去走一走，来一场世界酸奶之旅。